古人常说，人到了老年，健康才是真正的幸福。那么在今天，这个话不但是老年，壮年、中年乃至少年，如果没有一个健康的身体，一切的幸福谈不上。那么怎样得到健康的身体？这个是一门大学问。无论是在中国，儒家、道家，在佛法里面，都教导我们怎样去养生。过去我们印过一篇，相传是彭祖著书，说明养生的理论与方法，很多同学们都读过了。佛法讲养生，讲得更透彻，因为佛法是从三世来说的。我们有过去世，有现在世，还有未来世，所以因果通三世。世间人所看到的只是一世，没有看到来生，没有看到前世，所以他的立论呢就不够健全。世间人，无论是古人、今人，中国人、外国人，没有一个不希求财富、聪明智慧、健康长寿。不但一切人希求，乃至于一切动物、一切众生，没有一个不希求。这些东西我们能求得到吗？佛事门中有求必应，这说明了确实可以求得到的。你所希求的是果报，果必有因，因果这个关系永远是离不开的。你要想求善果，一定要种善因。若不种善因，希望能得到善果，佛说无有是处啊！这个是不可能。所以善因、善果、恶因、恶报，这是因果的定律。财富从哪里来的呢？从财布施来的。绝不是说你的运气很好，
你很聪明，你有很巧妙的手段，能够获得很多财富，那是假的，那个都是语言而已，不是因。因是你过去生中曾经修财布施，你修的很多，这一生这个因缘成熟了，你自自然然会得到。不需要用任何不正当的手段，你也会得到。所以古人讲啊，真正深深明了因果事实真相的人，他才懂得所谓君子乐得做君子，是小人呢冤枉做小人。你命里头没有的，无论用什么方法手段去求取都得不到。命里应当有的，不需要用任何手段呢也能够得到。聪明才智也是果报啊，发布施是因，欢喜修法布施，自然就得这个果报，得聪明智慧。健康长寿是果报，它的因是无微不施。什么叫无微不施？佛家常讲，菩萨所在之处，令一切众生生欢喜心，这个就是无微不施。为什么一切众生喜欢菩萨？菩萨心地真诚、清净、慈悲，绝不会有一念伤害众生，所以众生跟菩萨在一起，能有安全感。菩萨不但不伤害他，而且还保护他。那么在中国佛教提倡素食，素食也属于无微不施，不伤害一切众生的。连这些小动物都不忍心伤害，何况于人呢？我们果然能修这三种布施，你自然就得财富、聪明智慧、健康长寿的果报。这一生所得的果报多半是前世修的，也有少数人明白这个道理了。前世虽然修的不多，这一生认真努力来修学，也能够弥补前世之不足，而在这一生当中啊，也能得到好的果报。向大家看到《了凡四训》这个小册子，你们看到了凡先生这一家人，过去生中所修集的并不是很厚，
而在他一生当中啊，通达这个道理，了解事实真相，全家人都能够断恶修善，都能够欢喜施舍，这整个的家运，个人的命运、家运，通通都转过来了。在中国，像袁了凡先生这种人很多。都能够在一生当中转变自己的命运，那么由此可知，命运是有的，命运操纵在自己的手中，命是自己造的，所以自己可以改造命运，这个是一门大学问啊。现在的社会，诱惑的力量太强了，这些诱惑就是儒家讲的妖魔鬼怪呀。《左传》上说，人气长则妖心，这个话说的很有道理，特别是在我们现前社会，可以说在在处处我们亲眼见到，人舍弃了无常，无常是儒家讲的仁义礼智信，跟佛家讲的五戒意思相同。现在世间人仁义礼智信不讲了，五戒也不存在这个社会了。学佛的同修多少还曾经听说过，但是真正能去做、能去受持，毕竟是少之又少啊。五常五戒没有了，社会变成什么样子？妖魔鬼怪就兴旺了。什么是妖魔鬼怪？名闻利养的诱惑，财色名食睡的诱惑，那就是妖魔鬼怪。这些诱惑呢，必定是你造作无量无边的罪业。来一生就堕三途了，这是事实。这个事实真相，只有佛菩萨，只有圣贤人，他们明了，他们知道。这些人苦口婆心地教导我们，我们听了说他是迷信，根本不能接受。到果报现前的时候，后悔莫及了。果报确实在眼前，只要我们冷静一些，
仔细观察，你就发现了。所以，做佛的弟子，接受佛的教诲，要深深的了解这个道理与事实，这一生生命是很短暂的，纵然活到100岁，也是佛法讲的刹那即而已。佛经上跟我们讲的，句句都是真话。人命无常，过途为脆也。这都是告诉我们事实真相。聪明人要有长久之计，要为来生来世着想，可是这一生生命虽然短暂，机缘非常难得，非常可贵，这是佛讲的，人生难得，佛法难闻，得人生闻佛法，这个机缘不容易遇到啊！我们能够遇到，遇到就应当抓住它，在这一生呢能得一个借口，能得一个成就。最殊胜的借口是往生极乐世界，没有比这个更殊胜的。此外，这有可能的升天道，天有欲界天，有色界天，天人的寿命长，福德殊胜，也是不难获得的。一个人在一生当中最大的福报，最圆满的福报，像我们赞叹佛，皈依佛二祖尊，这个二是指智慧与福报，我们说佛的智慧究竟圆满，这大家没有问题，佛说了这么多经，说法49年，如果没有智慧，他怎么能说得出来？所以我们对佛圆满智慧，这个是没有问题的。要说佛的福报也是究竟圆满，很少人能懂。看释迦牟尼佛一生，出家70，日中一时，树下一宿，这哪里算是福报？这是世间人看不出来的。佛这种生活方式告诉我们，真正的福报是在一生当中，从来没有起一个念头伤害众生，从来没有做一桩事情对不起众生的事，那个福报就是究竟圆满了。
所以佛在这个生活方式当中啊，示现给我们看了，我们要仔细观察清楚啊。如果能够安于一个简单的生活，才能真正做到于人无增，于事无求。无增无求，才能成就自己圆满的福报。你有求，你有增，就造罪业了，那哪里是福呢？所以佛在生活上做出榜样给我们看了。这是佛对于我们的爱护啊，对于我们的教诲。我们要听清楚，要想明白，要观察入微，向佛学习。自自然然，灾难就可以化解。这一次，我听说是全世界的这个感冒病毒。感冒哪有这么严重？听说这次感冒死了很多人呐！这是不是西方古老预言里面讲的瘟疫呢？我想应该是这个情形。这是一切众生造不善之因呐。所感的恶果，这个是很不好的预兆。我们见到要提高警觉，要认真努力断恶修善。消除自己的业障，化解世间的灾难。这是我们佛弟子应当要做的。我们也应当劝勉我们的亲戚朋友，把这些理论事实讲清楚讲明白，使他能够相信，也能够改过自新。大家都觉悟了，这个世间天灾人祸就可以减缓了，甚至于可以避免。那么也算是我们自己做了一桩好事，做了一桩功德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